다들인데, 음, 조지 남다, 先的你喜不对，那么今天呢是讲授阿底峡尊者传的第四天，第四堂课，也是最后一堂课。那么首先问候与会的仁波切主顾，还有堪布瓦什里，善知识、僧团，还有与会的所有居信弟子，还有所有的大众们，大家好，身体健康。다 가상 내려야 더 쉽래. 가상 쉽는 현실에 아니 那么就 조지 像在之前课 니 程 콜라하네 说 한데 过，当时阿底峡尊者呢就抵达了 대표의 这个 제래야네 托林寺， 콜라마 저주에게 조지래야 알 就在那 아니 边 제 呢，这 최근에 个 좀 菩提 조사 光呢 중에 아니 배도 就向他 콜라마 详 근데 述 시부인 바 藏地佛教的这个历 다지네 史。랑 다음에 상계 대마 근데 누구인 바 首先是古代 다지네 的藏王们如何在藏地建立佛教， 저주의 之后 양면도 呢是朗达玛又如何摧毁佛法，再后来就是自己的祖先们不顾生命危险重建佛法，但同时呢，也有许多这些持有邪说的人就让整个藏地的佛法变得混乱不堪。所以菩提光王说着说着的时候，他也含着眼泪这样来陈述着这些的过去历史。总之呢，他最后就恳请尊者说：“请您尊者，在藏地教授因果业报之法，而不是那些呢过于深奥或者那些稀奇古怪的法门。”尊者听到之后就非常欢喜，他回答说：“真正最深奥的法就是因果法。即便说有人能够见到本尊的面容，但如果能够对因果升起坚定的信心，那才是最为殊胜的。”同时，他就说，在印度呢，当时就有一位修习大威德金刚的瑜伽士尊者就说了这个公案，他说当时他呢，这个瑜伽士见到了本尊的面容，然后心中就想，现在这样就不会再有过失了，所以呢，就随意使用僧团的这些财物，结果转生为一个什么人呢？转生为什么这个众生呢？转生为一个形象如同大威德的一个恶鬼。所以尊者就讲述了很多类似的公案。所以菩提光也深深领会到尊者的教导的这个理念而同时尊者就广泛的为藏人们宣说因果业报的法门。据说呢，当时藏人们甚至尊称他为因果论师，就是尊称阿底峡尊者为因果论师。而这个名号本身就对佛法的弘扬产生了极大的帮助。当时呢，有一位义师叫仁钦桑布，他也充分认识到这个尊者的殊胜功德之后呢，便追随尊者修学。他告诉所有人说，尊者在藏地只能停留1年，所有想要求法的人你们要把握时间。所以在他的劝说之下这个拉尊就是菩提光王就菩提光就供养了大量的黄金，同时也向尊者陈述了说当时藏地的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有什么样的困境。当时的困境就是这里有很多人对佛法产生错误的理解，因为什么呢？因为没有遇到真正的善知识，然后又不懂装懂，结果就制造很多虚妄的这些说法、邪说。这些人而且互相会争论各自的臆测，总之做出了很多违背佛法的事情。所以呢，菩提光他就祈请尊者为他们消除这些疑惑。所以菩提光呢就向尊者提出了7个问题，2个是关于共同称的问题，2个关于
波罗蜜多秤的问题，以及3个是关于密咒的问题。他恳请尊者撰写一部论著，要求这部论著当中呢，能够文字很精简，但是涵盖佛法的要义，而且也能够结合尊者他的修行体验。同时呢，他还请求尊者依据一位论师叫佛智祖他所写的密集序的口诀，来撰写一部以观音菩萨就世间自在为这个坛城主尊的一个修法仪轨。菩提光非常恭敬的就提出了这2个请求。听完呢，尊者当时的回应是说，是的，你请我写这些著作，这是很好的。但是呢，藏地已经有龙树菩萨的宝鬘论了，找不到比这部论著更殊胜的这些论著了。同时呢，尊者也提到说，已经有一部论著叫《普贤成就法》，但是无论如何之后尊者还是撰写了，就是后来广为流传的著名的这部论著，叫做《菩提道灯论》。这部《菩提道灯论》呢，总共包含了67个偈颂。根据宗大师他在《菩提道次第广论》中的阐述，这个论点具有3个特点。第一是，这部论点呢融合了显密的精要，将两者的这个关键要义巧妙结合在一起，因此内容十分完备。第二个是论点以调伏心事为主要修行次第所以让修行者能够容易把教法运用到修持中。所以据说尊者因为撰写了这部论点所以藏地的很多错误教法、密法误用的状况不需要透过直接或强制的方式来制止，就自然断绝了。同时，据说虽然尊者写了这部论点，但如果没有像格西仲敦巴这样的大师，就他的弟子，那这部论点就会像莲花界的修习次第3论一样就变成只是教理学院、佛学院当中讲解的一部论而已。所以重点就是因为仲敦巴大师他对论点内容进行修持，同时在心中升起了正量，而且付诸实践，所以菩提道灯论的这个纯正教法才得以保存下来。所以应该是仲敦巴的恩德的。曾经有一次，就有人对仲敦巴说：“如果菩提道灯论呢有一部注释就好了。”仲敦巴他就回答说：“这部论点没有文字注释，因为我是从作者本人那里得到教法的弟子，所以我觉得我自己就是这个注释了。”所以这段话的意思是什么呢？意思就是说，文字的解释其实不是最重要的，而是你们要从实践，尤其像从我身上我的实践这才是真正最重要的注解。我们之前课程也提到过，在阿底峡尊者前往这个藏地之前，当时纳措义师就曾经向超界寺的这个住持长老立下一个毒誓，一个重誓，他说3年之后我一定会这个恭送尊者返回印度的。所以当这个3年期限就快到了的时候纳措义师也想不出其他办法了，就只好要请求尊者这个返回印度。所以尊者呢考虑之后也同意了这个请求后来就跟一行人就到了布让这个地方。那另外前面也说过，当阿底峡尊者还在印度的时候，杜姆就曾经授记他说，
如果你去藏地的话，会对一位在家人特别有帮助。那这位在家人是谁呢？就是后来阿底峡尊者最有名的弟子，就是仲敦巴大师。所以很多历史记载都是说，仲敦巴第一次见到尊者的情形哦，就是在到达布让这个地方之后发生的。所以尊者他也一直记得杜母的受记哦，但是就在他这一路上，他发现没有什么特别的在家人，所以心中也有一些遗憾。到了布让之后呢，这时候，杜母又一次受记说，一位大居士很快会到来，所以他每天都在期待这位居士的到来。那么，当时仲敦巴在哪里呢？首先呢，他是在康区的。那他在康区的时候呢，就听闻到说，哦，阿底峡尊者这样一位大师，是如何的著名哦。听到了他的名声之后，他就从康区哦逐渐往布让这个地方前往。但是呢，当他到达这个尊者的住处附近的时候呢，然后他就请问说周围的人，哦，尊者在哪里？那周围的人就说，哦，尊者这个受邀哦，就是施主的供养，所以出去了，还没有回来。所以那些人就跟仲敦巴说：“你稍等哦，尊者很快就会回来。”但是仲敦巴大师当时就说：“见善之事应该要立即去见，一刻也不能等待。”他一说完，他就朝着这个施主家的方向哦跑过去了。所以很奇妙的是哦，就在这个时候，阿底峡尊者也正好从施主家回来，往回走。所以仲敦巴也在往施主家那边跑去。所以结果两个人呢，就在一条这个很狭窄的这个路上就相遇了。一见到面的时候，仲敦巴就向这个尊者做了大礼拜。尊者也非常的高兴欢喜哦，就将手放在他的头上，然后用梵语说了很多吉祥的话。仲敦巴虽然没有去过印度，但是呢，他也懂得这个梵语的，所以他们之间的交谈和这个沟通啊是没有任何障碍的。那么就在他们相见的那天晚上开始，尊者和仲敦巴就住在同一个房间里。那当然，阿底峡尊者是出家人，那仲敦巴是在家人，所以戒律中依照佛制戒律中规定，在家人和出家人是不能同住在一处的。但是呢，因为阿底峡尊者他是从这个大众部出家的，所以据说按照大众部的规矩，只要在他们的床铺之间挂一道这个帘子，也就可以的。所以，总之一路纳措医师一直呢就是想着说要护送尊者这个返回印度，所以当时就在想要途经尼泊尔，然后送尊者回到印度。但是当时尼泊尔发生了战乱，所以没办法途经尼泊尔，所以只能怎么样呢？就暂时返回到藏地，就打算说尼泊尔这个战乱平息之后再启程。那这样突然出现的一个事情也这个阻碍也让纳措医师就非常的烦心，非常的忧心。
尊者是安慰他说：“不要担心。”尊者安慰他说：“你不要担心，这不是你没有尽力，而是你尽力了。但是呢，这个未如所愿，就是愿望没达成而已。所以我们可以怎么做呢？我们可以写一封信给印度那边，然后说明就是实际情况到底发生什么。所以尊者呢就写了一封信，就把他遇到的这些像战乱啊各种情况的信啊，写了一封信，连同这个菩提道灯论的手稿，还有一些黄金，就一起寄到了印度。那至于这封信啊，到达印度了，然后后来很多的这些班智达学者，他们也拿到这个菩提道灯论，就开始进行研讨。这个有很多的故事经过，但是今天时间关系，我就不仔细说了。事实上，当时很多藏人其实心愿是尊者就留在藏地吧，都希望他不要返回印度。但是没有人敢开口直接这样子请求。那他的弟子仲敦巴呢，当然也是这样的心愿，但是他也没有办法直接开口说请求尊者留下，但是他就是真的很足智多谋，所以他呢，他怎么做呢？他因为没有办法直接开口说请您留在藏地嘛，所以他就天天在尊者的耳边说，这个中藏地区有多少多少寺院，有多少多少的僧众，等等等等，就在卫藏地区哦，中藏地区。所以尊者一听到这些内容，他就非常的欢喜、开心。他说：“哦，现在连就尊者他说，现在连印度都没有这么多僧人了，这真的是非常难得啊！如果我去了这个中藏、卫藏，能让他们欢喜的话，我会考虑去那边的。因为呢，我今生立下了誓愿，要遵从僧众的这些请求和指示。”仲敦巴就知道这个尊者的这样的一段话之后，这个消息之后，他非常非常高兴，他就赶快写信给这个中藏地区、卫藏地区的这些呃显贵达人，还有这些高僧大德们，就劝请他们呢要迎请尊者前往卫藏。据说那封信中啊，当时仲敦巴写的这个给所有这些在卫藏有影响力的人，还有高僧大德的名字，例如有菩提王啊、那洛、莫雷贝西让等等哦。所以，当这封信送到这个卫藏的时候，这些显贵还有大师们就召开会议讨论，也达成了共识，要邀请。但是呢，当时仲敦巴在信中忘记提到了一个人的名字，就是库敦。那不知道是他仲敦巴忘了呢，还是他刻意忘了？所以总之，他在信中呢没有提到库敦的名字，所以当时那个会议也没有邀请库敦参加。但是库敦当时可以说是中藏、卫藏可以说是最可以说最重要的一位大师，所以他心中就有一些不悦。库敦就想啊，他说：“你们既然这样子轻视我，那我就先去迎请尊者。”所以他就带着一大群人就骑马出发了，就往阿里的方向去了。那不久之后那他们大概知道库敦已经先去迎请了嘛，所以这些其他的这些显贵啊，还有高僧大德们，也就赶快
启程那秋去阿里。节嘛，豫章了呀，连续的来些，那嘛，报销了拍些的豫章什么的，到豫章了嘛，所以当时我拍拍阿底峡尊啊，者还有随从们也从阿里出发往南方前进。所以总之，当他们接近这个卫藏地区的时候，藏地的那些显贵也好，大师们也好，总之藏人们他们身穿什么呢？这个普鲁大衣这是一种大衣，还戴着帽子，然后骑着马，然后声势非常浩大的这样子前来。但尊者阿底峡尊者是印度人，他从来没有看过这样的装扮，他吓坏了，他就惊叫道说：“啊，有鬼啊，是藏地的鬼啊！”说完，他就赶快还用法衣就把他的头蒙住盖住。那时候库敦的这些随从们看到尊者是这样子的害怕，所以就马上换上什么呢？换上了真正如法的这些黄色的法衣，然后来迎请。然后这时候尊者呢才比较安心。当时呢，阿底峡尊者就说：“哦，藏地僧人的生活条件还有衣着，比印度的比丘好很多呢。尤其是这个衣服比印度就是法衣是比僧服是比印度的比丘好很多的。”所以当时呢，前来迎请的人就很多。这时候，库顿就想起了在信中没提他名字的事嘛，他就非常生气的，当时仲敦巴也来了，就跑到仲敦巴的面前质问他：“你写给卫藏那些，写给大家的这个信中，为什么没有写我的名字？”所以这可以说，但是他也没准备好，怎么突然就突如其来这样一个质问？所以仲德巴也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就说：“我有写到你的名字啊，就在哪里呢？在那个等等里面，就是在那个恶意诗等等等人那个等字中就包含了你啊。”是听到这个话，库顿就更气了。他大叫说：“像我这样的大人物，岂能把我放在等字之中呢？”所以总之从那时候开始，库顿跟仲敦巴两个人就有嫌隙了。之后呢，阿底峡尊者到了66岁，也是公元1047年的时候，他就来到这个卫藏地区中藏，然后他就到了桑耶寺。据说当时阿底峡尊者参观桑耶寺的时候，他看到这个主尊大菩提释迦牟尼佛像，他非常的赞叹，他说啊，这尊佛像跟菩提迦耶，我们这个正觉大塔的佛像真的是很像。那么，同时很多的藏地的这些大师们学者们也听到尊者到了桑耶寺了，所以也就到那边去请求他讲说般若两万颂。那当时仲敦巴也一直跟随着阿底峡尊者嘛，但为了长远的考量，他就想说，阿底峡尊者应该要为他选择一个为尊者选择一个理想的常住的地方，有4个选择。当时，那么一个是在雅隆，一个是桑耶，第3个是拉萨，第4是涅堂。那么当时他就想，这个涅堂地区大概是最好，因为是有一位叫庞敦这个大师在的地方，所以因此呢，仲敦巴就写信给庞敦说：“哦，你在的这个涅堂地区首先环境是非常的好，气候也宜人，这里最适合作为尊者的常住的地方。所以，请你一定要迎请尊者
到聂堂来常住，所以他就写了这样一封信给庞敦。庞敦一收到这个仲敦巴的这封信之后，他也觉得仲敦巴说的很有道理，所以他就跟大家宣布说，这一次呢，尊者他不会去其他地方了，我会负责迎请这个尊者来到这个聂堂。他就做了这样的一个宣布。那当时大概库敦知道了这件事哦，所以呢，仲敦巴也没料到，就是库敦其实私下就对阿底峡尊者说什么呢？他就说，如果像是仲敦巴或庞敦这样的人来供养您住处，还有这些照顾您的生活的话，您呢就没有机会利益众生了。所以要谁照顾您最好呢？就是我，像我这样庞敦我这样的人才有能力和条件好好的服侍您。而且我住的地方是雅隆地区，这里呢是曾经很多赞普，就是这个藏王住的地方。地理环境是非常的好的啊，山明水秀，所以您可以在这里利益很多的人。不仅如此，而且庞敦说，而且啊，我会为您安排这个东宫跟夏宫，就是反正就是冬天跟夏天两个不同的住所，所以保证您这个冬暖夏凉。这个尊者可以说是，可能是因为他可以说这是外国人嘛，就对藏人来说是印度人外来人，所以他当时大概就跟古敦就答应他了，就说好，我会去这个雅隆。但据说当时阿底峡尊者和仲敦巴就分道而行了，因为仲敦巴跟那个库敦不好嘛，所以仲敦巴他就到了庞敦那里了，就到聂堂。尊者呢就跟库敦的迎请队伍就到了雅隆。所以到了雅隆后呢，尊者就住在了唐波旗这个地方，在那里，尊者就教授了般若两万颂和他的注释，还有宝性论、变法法性论等等，而且跟纳措义师一起翻译了很多密续典籍。但是呢，当尊者住在这个唐波旗的时候，库顿很多事情啊，反正他都不听话，所以这个主要就是阿底峡尊者叫他做什么，他也不听话，没按照他的意思去办，所以当时阿底峡一行人可以说是过得很辛苦，甚至有时候呢，连人带马，这个7天都吃不到任何东西。那时候仲敦巴在哪呢？他是住在聂堂啊，他也一直不安心、不放心，就一直挂念着尊者到了雅隆会怎么样啊？所以他就也对庞敦说：“我们啊，必须迎请尊者来到这里来聂堂。”这个库敦是一个很傲慢的人，他绝对不会好好照顾这个尊者的。所以我想我还是先去雅隆查看一下情况。如果真的是跟我想的一样啊，没有好好照顾尊者的话啊，我就会想办法将尊者首先迎请到桑耶，然后你就是庞敦，你啊派人到桑耶来迎请尊者到亚隆到聂堂，对不起。所以总之，他跟仲敦巴跟庞敦两个人很高兴的达成共识之后，仲敦巴就启程前往亚隆。所以当仲敦巴接近这个唐波旗亚龙唐波旗的时候，也大概是日落的时候。首先呢，寻找一位认识的库敦的弟子，就问说尊者住在哪里。但是库敦的弟子也对他这个不理不睬的，因为他跟库敦关系不好嘛，他弟子们当然也知道，就不理会他，所以不跟尊者不跟他说尊者住哪里。是就在这个时候呢，他遇到了一位印度籍的尊者的弟子，
那他一见到仲敦巴就很高兴，就把他带到尊者的住处了。这时候他就看到，终于见到尊者了。尊者在唐波奇虽然只住了1个多月，但他看上去却像是经历了1年多的苦难一样，身体也整个身形都消瘦了，而且显现出这种非常困顿的样子。所以阿底峡尊者一见到仲敦巴就说：“大居士啊，请赶快带我离开这里，我们好辛苦。连我们的这些马啊，都变成可怜的众生啊。在这里哦，库敦他啊，像转轮王一样，享受着33天的享受，而我呢，却像是一个普通的乞丐一样。所以阿底峡尊者说着说着还都哭了。这时候仲敦巴就想，他也就说，他说，如果说您真的想离开这边到一个好的地方，我有一个很好的建议，有个地方叫涅塘，那里有许多树林草地，而且在冬天也会开花呢。他为什么讲这一段话？因为阿底峡尊者他从印度来的嘛，大概也很怕冷嘛，所以仲敦巴特别说了这么一句话：那里有涅塘，冬天都会开花呢。反正呢，阿底峡尊者一听就非常非常高兴，他说，他开心就说：大居士啊，那我们现在就走吧。仲敦巴这时候就跟他说：哦，这样也不行，绝对不行。库敦哦，他是个大人物，我们得要想个好办法逃走。所以尊者也说，呃，不要担心，我有能够不让他知道的方法，所以我们现在就走。所以他们就连夜的收拾行李哦，总是在黎明的时候就逃离那个地方。不巧，他们逃的时候呢，就被库敦的一个弟子看见了，他就马上跑去跟库敦报告，就是尊者和库敦住的地方是有些距离的。所以总之呢，这个通常呢，库敦呢早上会出外散步的，但那天他很反常，他没有出门，还说有事情要做，就关上了门。所以总之他想要禀告，但没有办法马上禀告。总之他到了门口，就那个僧人就赶快的着急的敲门喊说：“您关着门在做什么？仲敦巴已经把尊者带走了。”库顿他一听到就很惊讶，他就马上冲了出来，然后就准备好这个马匹还有人手去追赶。所以库顿非常富有，他有一匹良马，叫做唐纳的良马。那天很奇怪，一般来说，平常只要一召唤这个马哦，唐纳这个良马哦，马上就会跑到他面前。但是那天却非常的异常，就是不管库顿怎么样的呼喊，那个汤纳他就是自己在那边来回跑来跑去，而且谁都抓不住他，最后要费好大的力气才勉强抓住汤纳，然后大家才骑上马，赶快去追这个尊者。所以总之，这时候尊者他们一行人阿底峡呢，也在日出时分就到达一个河边，那是需要乘船渡河嘛。那当时藏地的船啊是比较小的，是一个小皮船，就牦牛皮制成那种小皮船，没有办法容下很多人。那一般来说会让上师先走嘛，但是仲敦巴那时候他就跟尊者请求说，可不可以让我先过？不然的话，那个库敦来了，他会揍我的。总之就这样说着，
就是仲敦巴他就先上船，就渡河到了对岸，反而是阿底峡尊者在岸边在等着。所以，总之这个艘小船又开回来了。空的开回来之后，这个阿底峡尊者正要登船的时候，就看远处扬起这个尘土，是谁来了？就是库顿嘛，他率领的他的人马就来到了。然后库顿就是骑的是他那一匹马叫唐纳的马，然后在众人之前他就先抵达，他就在那边大声的叫着，他说："您不对侍者们说一声就要离开，你是要抛弃我们吗？抛弃我吗？"尊者就说："你也没有抛弃我，藏地的大学者，现在请你回去吧。"但就在这个时候，库顿因为他是骑着马，还在那边大喊嘛，所以他到了一边骑着快马过来的时候，他的马失控了，结果呢，他就跌到了河中，差一点就被这个河水冲走。还好这时候路人看到就跑来救他，然后慢慢他弟子也来就把他这个从河中救起来。但这不停的库顿还在那边喊那边叫说："尊者啊，您是个不知恩的印度人，我们好好说话不就行了吗？"尊者就请求他说："大学者啊，请您不要这样说。"总之两个人就在那边互相的请来请去，拜托来拜托去。所以最后呢，库顿知道自己没办法了，这个尊者是一定要离开了。总之库顿就说："那么，请给我一件供养的纪念物吧。"就是请您给我一件我能够供养的纪念物。所以尊者就摘下他自己的法帽，抛向河面，就赠送给库顿。总之呢，尊者就离开了亚龙，他先到哪里呢？他就到了桑耶寺。呃，据说他到了那边非常非常开心，主要是因为呢，在桑耶寺里面，有非常多梵文的经典，特别是很多密续的这个典籍。阿底峡尊者那时候就说："从前我以为见过所有的序部典籍，我都看遍了，但现在看来哦，并非如此。这个序部哦真的如大海一般的浩瀚。那时候印度寺院曾经发生过火灾，很多都这个被大火烧掉了，所以很多经典在印度都失传。但是现在我在这里桑耶寺却看到了这些经典。所以在桑耶的期间尊者就常常在研读这些经典，有时候绕行寺院，而且他召集了很多弟子，抄写了很多的经典那寄回印度去。尊者本来就想说桑耶寺这么好，我就长期住在这里。但是因为当时的这个拉尊菩提王他因为又是国王又是上师，当时就是他的一些眷属就对尊者呢升起了嫉妒，所以导致尊者也没有办法在桑耶寺常住。接着之后，庞敦他就派了200多人，然后来迎请尊者去前往涅堂。在桑耶呢到涅堂的途中，他们先到了拉萨，在那里呢，尊者3个最主要的大弟子之一就是莫雷贝西绕，已经在那边迎请他。所以在那边，尊者拉萨在那边，尊者也为他莫雷贝西绕还有很多人呢，就传授灌顶，而且他们也翻译了像杜姆法很多密续典籍，特别是在鄂医师的祈请之下，尊者还翻译了这个中观心要的树，叫李光彦等等。那么晚年的时候呢，总之尊者当时也到达了涅堂之后，他就跟纳措译师翻译了很多显密的典籍。尊者呢，对于应该在藏地如何弘扬佛法，他有很多的想法的，很多计划的，但是很多愿望最后没有实现。
当时尊者他也观察到说，说一切有部对这个饮酒过失是比较宽松的，但是大众部的酒戒等是比较严格的。所以呢，阿底峡尊者当时就觉得，在藏地如果弘扬大众部的戒律传承是很好的。但是呢，有两个原因，没有办法实现。第一个原因是这个藏地的国王曾经立下了这些法律法，就说规定藏传佛教的戒律只能从一切有部这个传承。第二个原因是，首先因为印度各个佛教部派之间就有很多的这些争议，所以尊者自己后来也觉得这些争议可能会在这样的情况可能会在藏地出现。对不起，就仲敦巴认为这样的情况可能会在藏地出现，所以仲敦巴就向尊者请求说不要授予大众部的戒律，然后并且就阻止了这件事。另外一个计划是，尊者其实想要弘扬密续和密续的口诀，但是仲敦巴却请求他说不要直接宣讲密法。据说尊者当时就很失望，因为也不让他传大众部的戒律，也不让他说密法，所以尊者当时就说：那么我来藏地还有什么意义呢？从当时的情况来说，他不说密法，可能是对的。但是呢，从长远来看，这是藏人很大的一个损失。所以当时其实有很多的大师就说，这实在是藏人的一个损失。所以就像在达波仁波切传记中就有一个记载，就是跟仲敦巴大约同时期的密勒日巴尊者，他曾经对冈波巴说什么？他说，藏人心中入了魔，不让阿底峡尊者讲授密法。正是因为这样子，噶当派虽然有一些密法，但是缺乏口诀，所以有这样一段记载。后来，当尊者来到这个藏地，就是到了藏地之后，年近70，也就是进入晚年的时候，他就已经不再讲法了，只是偶尔会唱诵一些道歌。然后闲暇的时候，他会在寝室附近呢散步、经行，然后观赏藏地的这个山水花草等等。他特别呢赞叹这个藏地的水非常的清澈干净。他就说，在藏地只需供奉清水就能够累积福德。而印度因为天气炎热，没有像藏地这样的可以说这样清凉的这种泉水，所以尊者每一天呢都会供奉净水。所以据说我们现在这个藏传佛教里面的供水和献水的传统，它就是来自于阿底峡尊者的。还有他走在路上的时候，他常常看到那些受苦的动物，他就会说这个小羊你可好啊，小马你好吗？等等。他特别喜欢小狗，所以只要看到小狗，就会把它们抱起来，抱在他怀中，然后说：“这个小狗你好吗？哎呀，你得到这样一个恶劣的身体低下的身体，这是你的过去的业力过错啊。”总之，他就对于动物也是有很大的慈悲心。所以后来呢，尊者临近圆寂的时候，他就召集亲近的弟子们到他的跟前，给予他们教诲。当时他就对他弟子们说：“将来我不在了，啊、我已经加持过这个众敦巴，所以他就对这些弟子们说：你们以后要依止上师众敦巴。众敦巴也在旁边他听到他就说：您不在了，我应该依止谁呢？尊者就回答说：
我不在的时候，你要以经典为师。还有，在未获得神通之前，不要做太多利他的事业。除此之外，你要尽力弘扬佛法，因为佛法的兴，再来，尊者也说，佛法的兴衰取决于僧团，而僧团的兴衰则取决于持戒清净的比丘。因此，众敦巴，你将来要多培养持戒清净的比丘。后来，也有一些弟子继续的请问说，那以后要如何安置尊者您的这个舍利呢？尊者就说，就按照《涅盘经》里面所说，当时他们怎么处理佛陀舍利的方式来做就可以了。所以尊者圆寂之后就在涅汤举行这个土皮。那土皮之后呢，就有一些舍利，还有一些舍利的这个余灰在那里。这时候库敦也来了，库敦也在，他就趁着所有人正在用午斋的时候，他就拿着一个铁盒然后就说：现在如果我不取这个尊者的这个舍利余灰的话那么之后众德妈就会把所有的都带走，我是连一点都拿不到了。所以说着，他就装了很多到他的铁盒当中。那后来呢，他也用这些舍利灰就制作了很多的叉叉，将它们放在藏地不同的地方。所以也因此，尊者的这个可以说舍利是遍布整个藏区的，这也是库敦的一个恩德。那接着我想谈一下，就是阿底峡尊者的对于这个藏地的影响，就是他的恩德是什么？我想简略的讲一下。那阿底峡尊者来自大众部的这个传承，就像前面说过，他想要弘扬大众部的戒律，但是这个心愿没有达成。但是呢，他在藏地的时候，特别强调这个持守戒律的重要性，所以这使得藏传佛教各大教派都以持守戒律的尤其出家僧团作为整个核心的传承。当时呢，在一个情况是，很多人自称说是善知识、有证悟的这些密咒与邪士，但阿底峡尊者就指出说，他们的问题是什么？他们连皈依的理解和观念都不清楚。他觉得这些人甚至不能够被称为是佛教徒，所以他在藏地的时候，他特别强调皈依的重要性。所以这是为什么在藏传佛教里面的修行传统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即使我们只是修一个四句偈，也一定要从皈依开始。同时呢，阿底峡尊者，在藏地，他就听到很多人谈论空性和大圆满这些深奥的法门，但是呢，却轻视因果，觉得因果不重要。所以阿底峡尊者呢，就教导说，修行人的见地越高，就应该越要谨慎的对待因果。所以这也形成了藏传佛教的一个传统，就是不论你修学的是三乘的哪一乘法，所有修行人都应该要重视因果。同时呢，还有在修行的最后，我们都会有回向。那么据说这个回向也是来自于这个阿底峡尊者的。还有在藏地，大乘佛法的根本就是菩提心的修习。那据说这个也是源自于阿底峡尊者的教导。那么在藏地我们说受持菩提心戒的仪轨有两个传统，一个是龙树菩萨的传统，一个是无着菩萨的传统。那这都是因为其中尤其龙树菩萨的传统是由阿底峡尊者的恩德而弘扬的。
同样呢，在藏地的中观应成派之所以成为一个广泛的弘扬的一个学说、一个见解，也是因为阿底峡尊者的恩德。这是因为最早翻译月称论师的入尊论，而且宣讲这个应成派见解的大师就是阿底峡尊者。同时呢，也因为阿底峡尊者般若经也得到了弘扬，所以形成了所谓的叫般若康派这样的一个传统。还有最早在藏地宣讲宝性论的究竟一称宝性论的也是阿底峡尊者。那么我们说仪轨就分为显称跟密称的仪轨。那么在很多显称的仪轨当中呢，在藏地传播最广泛的是什么？就是药师佛仪轨。那么药师佛的仪轨的来源通常有两个传承，一个是前弘期由吉护论师传下来的，另一个就是后弘期由阿底峡尊者传下来的。根据恰美、仁波切等等很多大师说，很早以前各个寺院就以药师佛仪轨作为主要的持诵修持的仪轨，这都是因为阿底峡尊者的恩德。那不仅如此，还有阿底峡的恩德，因为阿底峡的恩德，所以度母的法门也广泛的在藏地弘扬开来。那么最大的贡献是什么呢？阿底峡尊者最大的贡献之一是，在藏地创立了名为噶当派的这样的一个教派。虽然这个教派后来只维持了几个世纪，但是噶当上师们他们都以他们的善心还有清净的行持闻名，所以受到藏传佛教各个教派的尊重，成为了最受欢迎的一个教派。这个教派为什么这么受欢迎，而且和其他教派有什么不同最主要就是噶当派的上师们一生当中都专修菩提心、慈悲心，还有像是爱他胜于自己，还有知足少欲、修心等等等等。所以只要一提到是噶当派的上师大家都非常的尊敬他们。还有在噶当派的上师当中，很著名的一位叫沃雷贝谢绕，他创建了一座寺院，叫做桑普寺。那桑普寺为什么重要？这是因为它是藏地所有教法学习的源头，就这个寺院。另外呢，噶当派的大师叫夏拉巴，他的弟子叫杜布敦洛柱扎，他建了一个寺院叫纳唐寺。那这个纳唐寺呢，后来编撰了甘珠尔和丹珠尔等等的这些内容的经典。从某个角度来说，我们达波噶举也可以说是噶当派的一个传承，因为根据一位大师叫拉钦贡噶养曾，他写了一部叫《噶当教法史明灯》，它里面就提到，从法王冈波巴开始被称为达波噶举的这个传承，也是修持从阿底峡传下来的教授的。另外，我们看到直贡噶举，像是直贡吉天松贡的特色，就是在见地和行为。那这两个传承也可以说都源自阿底峡尊者，而且他也主张三律仪要次第学习，然后以皈依来区分内道跟外道的差别，而且认为说业因果比气脉的修持是更为深奥的，而且认为持戒是最殊胜的行持。这等等这样的观念和修行都是噶当派的这个要义。
另外还有一位叫做洛拉亚巴这样一位大师，他写了一个叫《四法论》。那前面的三法就是三世夫的道次第，那这个也是阿底峡尊者的教授。另外，我们提到冈波巴大师的传承下来的这个大手印具身契合，它里面也有噶当派的这样的教法的传承在。所以，因此我们可以说，冈波巴父子就师徒们的道次第，他们以道次第为基础，然后加上了密勒日巴尊者的拙活的大印的这些修持的方法，这就是一般我们会说叫噶当大印二水合流这样一个传承。后来呢，像宗喀巴大师，他也是以阿底峡尊者的三世道次第为显称的根本，而密咒的这些甚深的要义呢，它是取自马尔巴大师的教授的。所以我们可以说，这个格鲁派它也是具有阿底峡的传承教法传承。所以事实上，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格鲁派跟噶举派从实修的角度来说，是非常非常的相似的，是近似的。在宗喀巴大师一位很著名的弟子，他写了一部著作当中就提到，他说宗喀巴大师大概是这个，他甚至可以说他是达波噶举的传承的一位大师。另外，我们再讲到萨迦派，他最开始他的道场也是阿底峡尊者预言的。那么像五祖萨迦五祖当中的松南哲摩，他松南哲摩他也是在桑普这些噶当派的寺院学习。所以总之呢，我们上面提到了像萨迦、格鲁、噶举、宁玛各个教派的上师，无论是修行者，无论是谁，都可以说不可能不修噶当的教法。所以虽然现在在藏地没有这个独自的一个噶当派了，但是噶当派的教法却遍及在所有的传承里面了。所以可以说，在藏地的显密所有的教法，而且在显教方面的这种经典学习和口诀都是从噶当派传承下来的。这也是为什么我觉得我们要知道阿底峡，还有他的弟子们的这些故事传记然后要意念他们的恩德是非常重要的。好，那么今天就讲到这里。